降龙加方阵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合足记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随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失杂念，亦成显灵。恶目所贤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无因。手提合同，只害怀抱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劫寇平定，广良邪魔，渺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还物上智，还人上命，戒除异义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钱如善，以不压平，力令自分。患者还神，速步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奸淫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稀迷，国家易稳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局禁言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阳审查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无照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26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孝白随，一生结亲。民不伤察，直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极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还戒，微软显化。修身阐述，
主涕泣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神，夫主生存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于宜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弟敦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德后辈，家言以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夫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无心。不和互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归亲，相视贵忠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则明辨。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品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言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幻眼直见，常有慧真。
丝毫不苟，面花人形，自谦或搓，砥砺琢磨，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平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。遵经孝行，转应改命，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勤诵至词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，金斋不忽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
弟子赵朝明，进士淋漓江，愿将上诵经功德，愿愿将以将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功功转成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向于天天地地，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叩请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诸佛佛菩菩萨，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将此此疫疫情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是所自导，是四所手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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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莲师，各位前贤、后贤，今天导读到此结束。感谢啊，好，感谢灵恩慈悲，感恩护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恩，各位不灵恩，再见。各位主丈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灵恩和我点传师们晚安，再见哦。